当举者迷时，要祭出分身大法。有些朋友是对方找我只想躲的；当然，也有些朋友是我找对方，对方却懒得理我的。有位朋友依照本书惯例是个明星，而且是仙女系的明星。他每次拒绝我的说辞都别出心裁。明天出来吃饭吧，我约他。我好高兴你约我啊，但是明天是我闭关的独处日，不好意思啦，竟然用独处为理由来拒绝我。我怀疑你的独处只是把自己关在家里鬼混而已，根本没有什么成果。我说，独处要什么成果？分身啊，独处要培养出一个分身吧，不然我们明天各自闭关，然后来约后天见面，聊聊彼此的分身各是什么样子吧。什么分身？我又不是火影忍者，哪有什么分身啊？你明天闭关独处的时候找找看，你那么聪明，一下就找到了。我回他。关于分身，我一直患有抱我、哦。关于分身，我一直抱有幻想。小时候看《封神演义》，看到那么了不起的神仙们起了争执，竟然不拼智慧、不拼修为，而是卷袖子动拳脚。当时虽然觉得这样斗殴未免也太街头，但还是看得眉飞色舞。看到老子大战通天教主。那仗，老子使出一气化三仙，一个人分成了三个道人，围殴通天教主。老子的这个三个分身竟还长得都不一样，令通天教主边挨揍边纳闷：什么时候江湖上蹦出来这么三个高手？以他的资历，竟然一个也没见过。后来在文学或漫画中。分身就越见越多。我虽然喜欢小说家之一艾梅有个短篇，讲一个很一般的女生，因为日常生活越来越忙，默默地变出越来越多分身，各自去忙各自的事。没事养个宠物固然很好，但一若养个分身，不但不必为它捡屎，在重要时刻还能发挥奇效。只要你能乐在其中的养它。而不是避之唯恐不及的躲避它。没错，分身虽然只是幻影，但我常常依靠我的分身渡过难关。养分身听起来也许诡异，但请把你的分身想成温暖阳光般的你，而不是七窍流血、脸泛绿光的你。在写蔡康永的说话之道时，我没有提到过关于分身的事。因为说话这件事完全不缺演练的机会与对象，反正每个人每天总是得说上几句话。但蔡康永的说话之道里讲过一个简单却重要的原则，就是试着站在对方的立场，听听我们说出口的话，看看我们聊天时是否在乎对方，能不能由听者的表情观察我们是否。鼻毛外露，牙龈沾了菜渍，或有口臭等等。说话是说给别人听的，所以站在别人的角度来看看自己的表现，是理所当然的训练。自拍这么方便，要透过自拍看到自己说话时什么模样，也很容易。然而，要锻炼强大的内心，自拍就拍不到了。我们要练习去观察的。是自己内心纷飞如雪，来去如浪，此起彼落的感觉、念头、情绪，这种事情要找到恰当的练习伙伴，在学校、社团或健身房内都找不到的。再怎么亲近的朋友，都不可能自在的彼此袒露心中的情绪，毕竟不同于两只猩猩互啄身上的虱子。情商从头到尾就是一件自己对自己的事，如同每晚我们睡着都是一个人入睡，做梦都是一个人入梦，
肚子饿或肚子痛也都是一个人饿，一个人痛。人生最根本的没什么可以赖给别人，都是自己经历，自己得失。只是我们有时候喜欢幻想别人能分担多少，很多事罢了。培养一个阳光又冷静版的分身，根本是你从小玩各种想象游戏时就已经学会了的事。只是我们大概把分身只当是幼时的玩伴，没想过要厮守一生，委以重任吧。其实，既然我们在成长，我们的分身当然也会成长的。在独处时，我喜欢请出我的分身，它可以陪我做这几件事。我的分身可以观察到此刻的我有没有在向我想要的生活靠近。如果没有，它可以问我怎么了，为什么。另外，在我很无力，快要撑不过去时，我会拜托我的分身替我到1年后、3年后或10年后去看看我的生活。这个阳光冷静版的我，去几年之后看了几眼再回来，他会告诉我，几年后的我还是活着，又在烦恼别的事，表示眼前的无力与困顿并没有严重的会杀死我，然后我就会忽略，松一口气。知道人生终究会继续。当然，如果他去看了几年之后回来告诉我，我到时已经不在了，那也还是能提醒我更珍重眼前，因为眼前可能就是仅剩的时光，这也能促使我郑重面对此刻的一切。我期望我这个分身除了阳光也有冷静一面，所以如果我眼前过于得善，所以如果我眼前过于得意，他也不忘去几周或几个月之后替我看两眼，然后回来告诉我，我眼前得意的事，过几周根本没人记得，也对一切毫无注意，所以得意一下已经很够了。他的扫兴可以提醒我拿捏恰如其分的情绪，没错，我期待他扫兴。扫兴是接受失去，迈向平静的重要练习。每个人八卦别人的是非时都非常英明，确实证明了当局者迷，旁观者清。所以，当我们这么容易成为入迷的当局者时，培养一个我们信赖的旁观者，也就是我们的分身，既方便又随传随到。哲学家艾比克泰德在2000多年前说过：“先对自己说，你将要成为什么，然后再告诉自己必须要做什么。”当你对现在选的方向很不确定时，派你的分身去看看3年后的你在过的是什么样的生活，用那个来校准你现在的方向。自言自语、自说自话、自问自答，在大惊小怪的人眼中被当成一个人有毛病的征兆。然而，所有努力越活越明智的人，每个都是一路自问自答而成长的。所有能够写出书的人，也都是一路自言自语、自说自话才把书写出来的。这些人自言自语时，是他们正在与一个温暖版的自己诉苦，正与一个雄辩版的自己争论，或者正在与一个耐心版的自己核对，正在与一个狂野版的自己共舞。我们如果拒绝分身，孤身陷在现实的每日生活里，就会陷在过往的经验里，也陷在既定的人际关系里。我们很难逃脱彼此此时此刻给我们的很多限制。我们想钱想疯了时，会利令智昏，我们还会被爱冲昏头，被怒火煮沸了脑，被欲望吞掉了心。我们会一再掉入自己的各种当局者迷，身边无人提醒。独处
没什么神秘，也没什么高贵。我自己独处时，有时也只是在鬼混，在发呆。如果能够把培养分身，进而与分身相处，当成独处时的重要活动，这样的独处绝对比出去跟无聊的人社交有意义多了。分身不能替你去考试或买泡面，但它是掌握情商的秘密配备。怎么样？你考虑为自己培养一个什么版的分身呢？比你轻松的，比你强悍的，还是比你爱思考的？先开始培养吧，反正耐心的一步一步来，它会渐渐长成你需要的类型。